哎，你说外国家长孩子大了不找对象会不会催婚？也会。温迪已经把大胖媳妇逼到相亲角替他妹妹物色对象去。温迪的大女儿就玛丽莎嘛，31了，在加拿大的海洋馆工作。前段时间处了个对象，是个华裔。温迪这心里啊挺喜欢，因为华裔的男性给外国人的整体印象是勤劳工作、攒钱养家。但是后来呢，俩人没成，挺可惜的。然后玛丽莎呢，现在就在海洋馆里天天跟这海豚唠嗑，加班不回家呀，就跟他待着。温迪就着急呀，所以上次来中国就问大胖媳妇，你看这儿全是华裔，在这儿找合适的呢。大胖媳妇说，找对象可难了。你看咱自己家人啊，我有话就直说，我肯定爱我妹妹，但是客观来说，她没房没车，赚的不多，心宽白又胖，爹妈靠不上，咋找？温迪说，你说的不是你吗？不是你吗？你咋找着了呢？温迪不理解，他就说，我想起来，在中国有一个奇观，就是从故宫出来，在公园里有个相亲角，那么多老头老太太，7老80的了，都搁那找对象。我女儿这么年轻，那不是分分钟的事吗？大胖媳妇说，那老头老太太是去给孩子找对象去了，不是给自己找。玛丽莎想找，也得老人先去。温迪说，那你就先带我去呗，反正你现在长得也不年轻，不年轻。大胖媳妇还真去了，到那跟我说，我想了，咱们把格局打开，在这个硝烟弥漫的地方，大家都在拼啥？拼我有什么？那在这个领域上，我们肯定是没有胜算的，我们就得换种打法，另辟蹊径，拼我不要什么。虽然我啥也没有，但是我啥也不要。反方向的卷吗？反方向的卷吗？然后旁边就站个阿姨，替她女儿来的，举个小牌，上面是她女儿信息。真的啊，女32岁，海归博士，高薪职业，有房有车，父母能给带孩子。然后底下对男方的要求是这么写的：男1.68米以上，大专以上学历，身体健康。没了。我给大胖女儿读完，她都惊了，真有豁得出去的，我咋不信呢？哎，这属不属于恶意竞争啊？恶意竞争啊！然后就来个老头替他儿子来找对象的，就搁这看了一眼那女博士的，又看了一眼玛丽莎，然后问这个是不是体制内呀？大胖媳妇说，在动物园工作算不算呢？大爷说算，是北京动物园还是国家动物园啊？大胖媳妇说，那肯定不是北京的。老头一听，马上薅走了玛丽莎的简历。我说完了，这老头以为你妹妹在国家动物园呢。大胖媳妇说，他也没问哪个国家呀。老头都走了，大胖媳妇还捣鼓呢，咋赢的呢？人家是海归，咱这个只有海都没归。还有这工作是不是体内？啥意思？玛丽莎是喂养海豚，那可不去体内喂去。但是最后呢，就是有感兴趣的，但是没有什么真正的利好消息。然后我就跟玛丽莎说，我说你要真有心，咱下次去的时候信息就得写详细点，什么车啊、房啊，很多人也报身高体重，这可能都得写。玛丽莎倒是很真诚，我身高1.61米，体重100。我说哎呀妈，你太真诚了。他说没事儿，我8月份不去中国吗？我到中国就瘦了。我说为啥呀？他说我看中国人都很瘦啊。我说这是啥逻辑啊？那你没看着你哥吗？那要照你这么说，你直接去阿富汗，到了就是石油公主，石油公主。但是他呢，还是有心就捯饬一下，就是靓丽一下的。温迪说这得你们帮忙。我的同事小蛋推荐了薄荷健康21天全餐，人家把一整天热量计算好了，吃啥都安排清楚，还顿顿变花样，都是中国人口味。我说薄荷10年前我就用过，他家还出了餐食，这可太适合懒人了。大胖媳妇呢就觉得希望不大，不怎么努力。温迪自己非常要强，给我设计了一个模板，邮件发来了，说我儿子不努力，他带去那玩意儿就没有设计感，感觉这人不用心。你看我设计的，你到时候就用 A4 的白纸给我打出来，别的话别说，中间就放一个玛丽莎的大照片，咱长得挺好看的，底下就2行字儿，玛丽莎。一个爱笑的女孩，你看我这个设计还不是说纯白纸，你看周围我还设计了一圈小花，到时候你就往出一发，咱要求的也不多，就详聊呗。我说哎呦我的妈，你这要求的是不多，但是你要的别人也不敢给呀，不敢给呀。哎，你们知道吗？我家贾友达在加拿大跟着爷爷奶奶吃饭，一天到晚就是跟土豆子较劲，土豆子开张熬个土豆汤，土豆子大吉怼个土豆泥。你说这土营养，这不逗呢？我对贾友达这个成长发育我很担忧啊，我就说要不然给孩子包饺子，起码饺子里边有肉还有菜，也算勉强做到个膳食均衡。我婆婆也听话，在网上搜的菜谱擀的饺子皮儿，但最后擀出那饺子皮儿怎么跟你形容呢？能当暗器，属于往人身上撇贴着喉管就毙命那种，老硬了。后来我说实在不行，你们可以去超市买点饺子。结果他一家人去的超市，买了3大麻袋冷冻的土豆馅饺子，还买了3大麻袋冷冻的蓝莓馅饺子。一吃饭用微波炉加热5个土豆馅饺子当主食，5个蓝莓馅饺子当甜点。这个当初饺子的发明者呀，如果活着，看着他们买的这个脏东西，还管它叫饺子，都得拿着我婆婆亲手擀的饺子皮自刎，就谁拦都拦不住那种。完，他家全家都这样，就都是这种土豆狂徒，营养全不咋均衡。完，我就天天叮嘱我老公我婆婆，我说我吧挺担心贾友达像我一样的，因为身高在国外可以享受残疾人津贴，我不想让他享受这种资质，不是什么好资质。我婆婆的回答我都惊了，她跟我说，这个事儿就是该多高多高，跟你家长怎么问也没有关系。我说哎 Wendy 你自己看看啊，就你儿子自称1.8米，但体检的时候1.77.5米，写的明明白白，就这个身高在加拿大是不是属于加拿中？那这里边还有个原因，就我老公和他那俩妹妹不是一个爹。我老公的亲爹呢，确实是个儿比较矮，在加拿大属于就加拿大偏小吧。但是我老公俩妹妹的爸，也就我婆婆现任老公，人家1.92米啊，
那她这俩姑娘难道不应该是说咱说出生就39的脚吗？但我这俩小姑子都1.6米，你说这是不是营养不太对？我说我们可没有你们那么淡定，就我小时候全家人瞅我不长个，瞅的都长个了。我爷当年还被人骗，给我买了一个增高玉枕，花了1000多，我睡了3年，枕头都矮了，我也没高。我爸首先质疑了他爸，就问我爷，你是不是被人骗了？我爷说就何谈被骗呢？就算就是没长高，那肯定也是对这个营养吸收有好处。我爸说一个枕头跟吸收营养有什么关系呢？那枕头里头缝的是唐僧啊，他晚上啃呢，我爷说那你行你来。于是我就经常被我爸挂在单杠上嘛，然后他一整就是看老头下棋去了，给我落上边了。我穿一身红一动不动嘛。平时我被误以为单杠上挂的一条衬裤，过年的时候我被误以为单杠上挂的一挂鞭炮。哎呦我的妈，那也没长。反正作为中国家长，我肯定做不到外国家长那种就是心欢堂长，就爱多长多长。翟耀达回来，我得亲手给他做点饭，补充营养，再给他冲点亚培小桉素，因为想让孩子长个，你光补钙不行。光补不吸收，钙也进不到骨头里，不得跟钟乳石似的，还得有其他的维生素协同作用。小桉素里边的重点成分叫成长协作链，它是通过维生素 D 帮助吸收，然后维生素 K2 激活骨钙素，然后骨钙素把这个钙运送到骨骼才起到作用。对孩子来说，最重要的还有自护力。小桉素是全球知名的儿童营养配方，有雅培100年的医疗健康品质，这里边有呵护肠道健康的菌源组合拳。益生菌咱知道是肠道的守护者，但是光有益生菌不行，益生菌得吃益生元才能活下去，补充益生菌加上益生元才能更好呵护孩子肠道的自护力。还有32种营养素，眼脑体格一起高，关键是不加香精和蔗糖，不怕他吃完长他爸那体型。哎呀，不说了，我得带拿铁出去玩去了。拿铁最近开始自己走路了，我得培养他大长腿，争做就是铁岭5大镜子。哎，话说四川哈，是我和我老公感情的终点。我和我这大胖媳妇在四川旅游的时候，因为麻椒分手了，我还支付的分手费。上次不跟你唠了一下，这个加拿大男子第一次来四川，因为没吃过麻味儿，也没见过麻椒，吃饭还非得用菜汤拌饭，炫进去2两麻椒粒儿。完事告我他哪都大，失去知觉了，中毒要死了，要上医院，后事都交代了。幸亏在去医院的路上，司机点醒梦中人，说这去啥医院，就是咬着麻椒了，俺们才免去了一趟急诊。完我老公呢就半信半疑吧，就他还是觉得这麻椒粒儿让他中毒了，完他就怕这麻椒粒儿，就躲他。第二天我领他一块去吃火锅去，我说要不就给你点个清汤的吧。然后人服务员小姐姐呢就笑了，说啊他吃不了辣是不是？哎呀，可能是瞅人家小姑娘长得好看了，这宇宙的尽头在铁岭，男人的尊严要觉醒，跟人掰扯上了。我可以的，我不可以吗？他这4声不分，人小姑娘我估计根本就没听明白他说的是啥，心寻你可以拉啥呀，你啥都吃不了。完人说的那你就点微辣呗，微辣也不咋麻。结果火锅上来了，我老公吃一口，脑袋又大了，给麻跑了，拎着3瓶冰镇花生露出去等俺俩去了。我跟我朋友吃完饭出去找他，人咋没了呢？后来发现他在50米以外的一家女士时尚内衣体验馆门口坐着呢。我说你上这儿坐着干啥来？他告诉我那边有麻风，有麻风。完接下来几天呢就啥都是麻辣的，我就感觉他整个人就有点慢慢的不好了。我天天领他出去吃饭就像带个傻儿子似的，人家一到饭店人家问吃点啥，就看他我可以了，我不要骂，你们不要骂我。完我就开始有点烦他了。他呢来的时候不钱包落出租车里了吗？没有钱，完天天啥事就跟着我，像个小媳妇似的。他也开始有点闹心了。完这矛盾在一个晚上就激化了。那天晚上我跟我朋友找这小饭店吃晚饭，我老公当时可能也是要被麻崩溃了。到这饭店一看，这菜单上有图，这好上来指我要这馄饨。人老板说的这个叫抄手，我老公说抄手抄脚都行，我就要那手和脚，你别给我抄，就别放料，就把馄饨捞出来就行。完事这抄手就上了，人老板真没给他加红油和麻椒，汤都是白的。我寻思这回好，他能消停一会儿了。结果人吃一口那损色，我说我不要骂，你们为什么都来骂我，都来骂我。我当时我根本没寻思，就人家在和馅的时候可以放这个麻椒的或者花椒的面来调味嘛。我当时就觉得它太矫情，哎，就当时就感觉挺白的汤，挺大个脸，挺单薄的爱情在抄手中搁浅。完我就跟我朋友说，我说咱俩给他撂着吧，咱俩逛夜市去。完俩互相瞅一眼，把他撂上就走了。夜市逛挺爽，回宾馆的时候俺俩以为他能在宾馆睡觉呢，结果他那屋没人。我寻思他能上哪去呢？这时候我突然想起来他兜里没钱，我就寻思你说他1分钱没有，他上哪去了呢？难道说是就地出家了吗？关键是你说斋饭咱能说就肯定不骂他吗？俺俩没招就找回刚才吃饭的小饭店去了，在门口我就看着他了，还搁6号桌呢，坐溜人让人给扣下了。
我就搁这瞅，饭店没别人了，就他跟老板娘，老板娘搁那扫地呢，我就看他。我骂了，老板娘，我根本就没给你加料，就是清汤的。我老公，我就是骂了。老板娘，你说麻就麻呀，他怎么就麻了呢？我老公这汉语吧太差了，他不会表达他嘴里这种感觉，憋半天整啊。我滋了，哎呦我的妈！我滋了。我在外头瞅，给我逗的，我滋了。完，老板娘说的，你滋了，你也得结账，你也不能说赖账就跑。你吃霸王餐的，你滋了。我进去赶紧我把账给结了，我丢起了脸。你说一个老爷们儿就一个麻，就事儿的。完，第二天在回厦门的飞机上，我就提出了分手。你们见过女生提分手还支付男方分手费的吗？我当时那家伙老有刚了，啪嚓给甩100块钱。我当时我就告他，我说这钱哈，3块钱够你公交车直达回家，90够你吃饭吃到补办银行卡。你买啥吃啥，是辣是麻，从此红尘各自繁华。剩下7块钱是我认识你7个月的青春损失费。咱俩的青春都不咋值钱，谁也别讹谁，从此咱就两清了。但是我这个人的气节呢，就发挥不是很稳定。后来他跑到宇宙的尽头铁岭来了，完整吧又好了。这事儿以后再跟你细唠。